大家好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当你独自踏上一段陌生国度的旅程，会发生什么样不可思议的事情呢？小周最近独自在欧洲度过了一周，这一周里面经历让小周彻底改写了对独自旅行的认知。你能想象吗？一个人乘坐30小时的火车穿越东海岸，在世界上面最大的邮轮漂泊7晚，再辗转尼亚加拉瀑布、蒙特利尔和魁北克。这一切都是小周独自一个人完成的，到底是勇气让人前行，还是孤独让人迷失？在欧洲独自旅行的第一周，小周发现安全、孤独和意外比小周想象的还要复杂得多。当小周踏上欧洲的土地，旅程的前半段完全是一个人的挑战。德国、奥地利、意大利、瑞士，火车和城市间的奔波，每一步都要自己判断线路、选择住宿、规划行程。到了奥地利，小周住在维也纳市中心，有机会在夜市探索安静的街道。德国则选择了柏林郊外的辛斯特雷利茨的小镇民宿，每天往返柏林的火车路程长达1个半小时。为什么小周会选择这些地方？安全感跟便利感之间的平衡，到底该如何把握？独自一个人在陌生国度，你如何判断哪些地方安全，哪些地方暗藏危险？小周学到的第一课就是，安全无法保证，只能警觉。移民公司 Global Citizens Solutions 发布的报告显示，2025年的女性独自旅行最安全的20个目的地当中，小周的2个目的地奥地利和德国赫然在列。即便如此，小周依然时刻保持警觉。踏上柏林地铁系统的地下世界，小周紧张又小心。站台、指示牌，一切熟悉又陌生，仿佛每一次深呼吸都在问自己：你真的准备好面对未知的吗？公共交通不仅让小周顺利出行，也让小周感受到能力和自信。当小周跟当地的通勤者站在同一个车厢的时候，小周意识到自己也能融入陌生的环境。住宿的选择同样充满悬念。住在市中心的维也纳酒店房车，让小周从早到晚都能够自由地探索。而辛斯特雷茨的民宿虽然古色古香，却让小周每天长途跋涉回家。白天在柏林的时间显得格外的紧凑。第一次独自旅行的人，真的应该选择市中心吗？还是像小周一样体验城外的小镇，感受未知的冒险？每一次决定都可能改变整个旅程的体验。独自旅行的第二课是学会面对孤独。前几天，小周常常感到寂寞，无法跟人分享当天的趣事或者困惑，甚至走错火车站、淋雨、彻夜难眠。这些小意外都让心情低落，但小周逐渐学会了专注于可以控制的事，买把伞，早点到车站，确保睡眠充足。每一个小胜利都让小周感受到力量。哪怕只是找到第3家酒店入住，哪怕只是公园旁发现一间美味的烤肉摊，孤独背后其实藏着成长的机会。你敢直面它吗？独自旅行的第3课是保持健康跟能量。脱水、疲劳、睡眠不足都会影响你的判断和心情。记得刚到维也纳的时候，小周精疲力尽，直到下午3点才入住旅店。经过急需的休息，小周重新发现城市的美好跟生机，意识到水和睡眠的重要性。独自旅行的时候，你是否也会低估身体的需求，从而错过旅行的美好呢？第4课是跨越语言的障碍。虽然生活在纽约让小周接触到不同的语言，但是在欧洲遇到不会说英语的人的时候，小周仍然紧张。微笑、手势、肢体语言成为了小周跟陌生人的桥梁。从市场买东西到火车站问路，当地人总是愿意帮助小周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当语言不同的时候，善意跟勇气能成就什么样的奇迹？第5课是保持联系，抵抗孤独。时差让小周比家人早6个小时入睡，
但小周学会在他们休息的时间打电话，安排固定的时间聊天，这样小周在异国他乡不再孤独，也更懂得珍惜跟他人的陪伴。独自旅行让你体会到孤独的重量，也让你重新珍视陪伴的价值。你感受到过这种微妙的变化吗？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周发现自己独自旅行的挑战最终让小周成长。旅行当中的每一个小胜利，每一次小周的调整，都让小周比出发之前更有自信。朋友加入小周的意大利行程的时候，看到小周7天内成长的变化，他都感到惊讶。独自旅行可能会让你感到害怕，但它也让你发现自己比想象的更强大。你愿意尝试吗？说到这里，我想分享一个离奇的经历。那天我在维也纳夜里探险，走到一条几乎空无一人的小巷，突然听到远处传来奇怪的低语声。我屏住呼吸，慢慢的靠近，却发现一家小咖啡馆里，老板在用奇怪的乐器演奏。我被这意外的宁静震撼，原以为孤独会让我害怕，没想到它反而让我更加的敏感，更有感知力。独自旅行的惊悚跟美妙其实常常交织在一起。这段旅程教会我，独自旅行不只是看风景，更是认识自己，锻炼心理的韧性，发现微小的幸福的过程。每一次走错火车站，每一次错过夜班车，每一次独自寻找住宿的经历，都让我学会庆祝的小胜利，而不是纠结失败。你是否也曾经因为这些小细节而感受到生活当中的真实和深刻？最后，我想把这些体验升华成思考。独自旅行是一种社会学的切片，是一次心理学的实验，也是一次文化跟人性的探索。从选择安全目的地、规划交通、住宿，到应对孤独、语言障碍和健康问题，每一个细节都是生活跟人性的缩影。我们可以从中学习决策、勇气和适应力，也能够思考人类行为在陌生环境下的反应。你是否愿意把旅行的故事当成一堂跨界的课程，来观察社会和人性？古诗一首跟大家共勉：异国风光独自行，孤灯夜巷影相迎。微笑手势破隔阂，小胜累积乐无穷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如果你喜欢我的故事，欢迎订阅频道跨界茶话间。我会继续集邮生活当中的大小事，透视背后的社会脉动和商业的逻辑。下一集我们将带来更精彩的探索内容。阿峰在这里送上温暖的祝福，希望每一位听众都能在独自探索当中发现属于自己的力量和勇气。